继续来看讲，这个咱台湾人的食食是西洋化，讲食饭的人愈来愈少，食面的人是愈来愈多。根据着农委会上新的粮食消费量的统计，去年台湾人每一个人这个稻米的消费量43公斤，是最近这几年来上少的。啊，对这个小麦啊、马铃薯的需求量，那增加，搁来创新高。农粮署分析这个原因，讲西式的食食变化较多，而且消费利便，加上疫情的影响，食倒菜的人减少真多，所以台湾米饭的消费量才会大量来落降。要赶一下。订几个？50啊。50个啊？都是点饭还是点面？高字饭。饭要卖几锅？一天好的话可以卖5锅。那面还没有这么多吧？这个面外带的话不行，因为面口感就比较长。头家顶在咧摆菜单，这么大张有饭毛面，啊偏偏有的人客就开食炒饭，啊有的开食面。是喜欢吃饭还是喜欢吃面？吃饭比较多啦。吃面吧。你说午餐还是晚餐？哦，有分哦。当然有啊。为什么？午餐的部分的话，一般都吃面比较居多，因为方便啊。哦，那晚餐呢？晚餐吃饭。为什么晚餐就能吃饭？因为晚餐是主食啊。你晚餐有空等饭煮熟就对了。对，没错。因为米要做熟，还个等，啊想要大嘴食面，三一个真紧就煮好。毛台湾人食饭的人拿来拿少，去年2012年，一个人一年搁食到45.6公斤米，一天食125克米。这10年后，2021年，一个人一年43公斤米，一天117克米，食饭的人有影变真少。面包、面条、葱仔饼拢是用麦仔落去做。2021年，一个人一年食38公斤麦仔，一天106克，就将米饭消费量够成。啊，麦冷钱，一个人一年食14公斤，消费量嘛一年对一年变济。农粮署就讲，米饭销量变少，主要是因为食西餐的人变济，加上疫情影响，食倒菜的人变少，才会互大家食面较贵气。